1948年3月25日，曾参与策划黄姑屯事件、918事变的女间谍川岛芳子被国民政府判处死刑，结束了罪恶的一生。川岛芳子其实是中国人，其父亲原是大清的肃亲王爱新觉罗善耆。溥仪被迫退位后，他想借日本人的力量光复大清，于是将其女儿显瑜送给日本间谍川岛浪速做养女，并改名川岛芳子。此后川岛芳子被送到日本学习生活，被培养成了一名女间谍。但鲜为人知的是，川岛芳子虽然是一位间谍，但其弟弟宪东却积极参加抗日，还成为我军的副司令。宪东是善耆最小的儿子，宪东这个名字的意思是把他献给东亚，希望他长大后能和日本通力合作。在父亲善耆死后，宪东在大人的安排下被川岛浪速带到日本，和姐姐显瑜一起接受武士道训练，并改名川岛良治。但令川岛浪速没有想到的是，日本的武士道教育对宪东并没有太大的作用，他反而走上了革命的道路。16岁时，宪东结识了日本共产党员加藤惟孝，在他的影响下，宪东接触并接受了进步思想，更加坚定了要参加革命的想法。1935年，宪东在日本学成回国后，他一直想方设法寻找在东北的共产党组织，但其实当时党组织也一直在观察宪东，但由于他的背景太复杂，且姐姐就是女谍川岛芳子，因此不敢贸然去发展。直到1944年时，在反复研究后，决定接纳宪东加入东北的地下抗日组织。他也从王子转变成了一位红色特工。1945年8月，日本投降后，八路军将领曾克林率部出关，宪东的工作开始公开化。不久后，宪东调入八路军李运昌部，任纵队副司令，并改名艾克。新中国成立后不久，艾克从军队转业辽宁锦溪的矿务局工作，直到1978年退休。2002年，爱新觉罗宪东在北京逝世，享年88岁。